我现在要去全联采买明天要去露营的东西。平常我去全联会是骑脚踏车去，今天因为怕买太多，脚踏车载不回来，所以我就用走路的，慢慢走去。等一下见。来，下一位好吗？我等一下要买的东西我已经写下来了，就是豆腐、香菇、玉米笋、玉米、番茄、青菜和豆皮是家里已经有的。哇，番茄有特价耶！我要买这个特价的，还可以。玉米，还有什么？玉米、番茄、玉米笋，这里。啊，这玉米笋有点小贵，86，特价59。我选这个45元的。本公司有任何警告是。再来是香菇和豆腐，这个25今天有便宜耶。香菇 OK， 再来就一个豆腐啦。哇，今天的蔬菜补得好满哦，好多菜。选一盒板豆腐。这次露营我要来吃鸳鸯火锅，所以有一次我在这里看到有素的，我要来找找看。再跑到那里，我看到了，在那里，这个随缘的姜黄、椰香，还要鸳鸯锅嘛，因为我想吃辣。所以再来一包，这个是泰式酸辣，一包169哎。还在等什么？快带纸本金星券来全联，抱着满满的5重优惠，一起振兴生活吧！想要来买一下饼干，带去露营，跟孩子们一起吃。来看看有没有素食的饼干，因为我们吃素，所以有些饼干没有标素食的话，它都会有葱蒜的成分，所以像这9层塔。看起来好像素的，可是它没有写素食，可能就会有葱蒜。像这就有洋葱粉在上面。找看看这个呢，柠檬。看它右下角这里就有写全素。那我再看一下成分。OK， 那我们就买这个。推车在上面，因为我们这里有楼上跟楼下。B1 是卖饼干和一些日常用品的。是拿一个新的推车。
太一样。刚刚一堆人在过来的，忙嘛，大家忙了，对。看有钱人下来支援我一下。我最后买了一包饼干，要先上楼付钱。车子他们都会放在上面，走下去。可以了。结完账了，现在要来装去环保袋里面。到家了，行动冰箱已经在给它插电了，等一下要把买好的放进去，来去开灯。等一下要装白米的，带去营地的时候用白米煮成饭。里面放了红茶2瓶，豆皮，还有这个瓜子。再去啃。瓜子和豆皮其实是可以常温的，但是因为我想说，我买的食材很少，所以我想说干脆直接吃的通通放里面。香菇比较容易压坏，放在最上面。等一下，要放豆腐，番茄也是最上面。这我没吃过哎，大家有吃过吗？会不会很辣？我是想说，这应该不太会辣吧，椰香味的姜黄。想买给孩子吃，那我吃那个酸辣的，做鸳鸯锅。酸辣的我有吃过，可是这个椰香的我没吃过。没了，就是再给它放青菜进来，先去拿青菜。可以看到有用剩的这个红萝卜一起带去。这个其实是冷冻的，然后因为我冷冻食品几乎没有嘛，所以我就把这个冷冻这一区设定成冷藏区，所以我现在几乎两边都是冷藏区。冰箱里刚好有橘子，就带去剥来吃。青菜，我买的这个是 A 菜吧，台湾应该是在叫 A 菜，这样350元，300。没了，等下白米放这里，就完成了2天1夜的食物。这就是蔬菜、瓜子，这个等下装白米。
然后刚刚我所讲的都放在里面了。这是我们第3路的新装备，安晴的冰箱，现在是11度。那就拍到这里了，拜拜。